那当时呢，我是在这个公司的外面租房子，有个板桥的地方。辛苦你了。那租了房子，这个下班回家的时候，只要看到那个管区的警卫从我那个租屋处啊出来的话，我就知道要搬家了。还有种种的理由啊，种种的理由，管区总会迫使这个屋主让你搬家。所以当时啊，我是没有枕头的，随时啊就是准备背着这些要换了好几个地方，换了好几个地方。工作的单位的助理小姐有一天也这样子跟我说，她说安全室呢来了一个信封，那个信封是开天窗的，你从外面可以看到里面啊，隐隐约约看到她写的那种。她呢是要我的主管，要我的单位主管把我的近况做一个报告。所以呢，我想我数的结果是说，至少有三个单位啊在查我。服务单位的这个安全室，户籍所在地的警员，工作所在地的警员，这些是跟我常常做的。到现在为止，我还记得府前派出所当时有一位警员叫做刘有才。这个背着枪嘛，就好像这个西部武打那个西部片一样，戴着帽子嘛，翘着半天高，来到守卫室，你把告诉在场的警卫说，你把刘不能找下。我在上面呢，每一次听到说警卫室打电话上来的时候，我心里头真的是很不舒服。心情也就是很差，至少要一两个礼拜，甚至一个月都没有办法平